别看这个老头是个瞎子，他可是海豹突击队退役的老兵。有人曾想偷他家里的抚恤金，结果全被杀了出去。即使眼前一片黑暗，也阻止不了他杀神的气质。说他是盲人版的约翰维克也不为过。大家好，我是豆米，今天我们就来看2021最新动作惊悚片《屏住呼吸2》，又名《惊世杀戮2》。一场大火夺走了小雅的家人，在大火中，老王救出了这个孩子。8年后，小女孩变成了大姑娘。要知道，老王可是退伍特种兵，所以在军事化的管教下，小雅非常的利落。虽然小雅拿到了枪，但她还是没有通过父亲的测试，因此小姑娘想进城的事又泡汤了。这天，金姐过来拿订购的绿植，她想带上小雅，可是老王一口回绝。金姐劝道，管得太紧会适得其反。老王顾没爱搭理，回到了屋里。接着他就松口让小雅外出。看来老爷子也不是那么的冥顽不顾。路上，小雅开心地哼起了歌。金姐问她为什么不接着唱，小姑娘说只记得妈妈教的前半段。为解小雅的思亲之愁，金姐提议到家里祭拜一下。就这样，小雅回到了当年火灾的家。但黑暗的角落突然传来了鬼响，这让害怕的小雅赶紧离开了家。孤独的小雅荡在秋千上，她还幻想着和小伙伴一起玩耍。可金姐的鸣笛很快叫醒了她。来到车前，金姐准备送她回家。这时，小雅说上个厕所先。就在小雅上厕所的时候，没想一个陌生男人堵在了门口。他刚想找麻烦，突然狗子凶了起来。小雅不屑地说他只要打个响指，狗子就能咬掉他的蛋蛋。男人识趣地放小姑娘离开，但接着他就以同伙跟上了他们。回到家后，小雅并不怎么开心。这里金姐劝了老爷子2句，说女孩不该承受和她一样的痛苦。老王把东西拿回地窖放好，这里镜头给到了一个柜子，这个到底有什么用呢？回去的路上，一辆车堵住了金姐的去路，她上前沟通，没想到车上的男人正是白天遇到的。强哥认出金姐当过兵，还用战友的身份套近乎。金姐礼貌地用腰间的枪示意挪车，强哥也只好照做。此时，敏感的金姐已经察觉到了异样，不管是车上的狗子还是车上的人，都让金姐生疑。记下车牌后，她准备开车离开，结果就在她拨打电话报警的时候，车后钻出的人一把勒住了她的脖子，接着用榔头残忍地将其杀害。看得出来，这群人已经盯上了老王。不过，双方到底存在什么过节呢？晚上，父女俩的交谈并不愉快。就在老王回屋后，外面的狗子察觉到了敌人的来犯，在被引开后，强哥几人来到了房前。此时，老王拿了点狗粮出来喂狗，但开饭的号角并没有换来狗子。老王觉得奇怪，他检查了一下狗盆，没想到里面的狗粮根本就没动过。警觉的老王知道出了情况，他回屋穿上外套，准备外出寻找。没想敌人已经潜入到了屋里。在老爷子离开后，两人分头在屋里寻找了起来。当过道灯被打开时，小雅就警觉到了异常。因为老爸是瞎子，所以他是不会开灯的。在对方走进来前，小雅提前躲到了床下，但翻开床垫时，小雅并没有在床下。原来聪明的她已经躲到了柜子下。她将手环扔到一边，引开了对方。趁其不备，她赶紧爬到门口，结果刚想逃，楼下的人正准备上楼。机智的他赶紧关掉走廊的灯，趁黑挂在了楼梯边。他掐准关门的响动，跳了下去。然而刚想走大门离开，突然另一个人堵住了门口。无奈的小雅只能折回屋。紧接着，金毛男翻看了楼梯下的杂物间，好在是大意，不然他就发现了藏在里面的小雅。此时，老王在外面找到了死去的狗子，同时他还发现狗子是被人打死的。看到打开的门离自己没几步，小雅鼓起勇气准备逃，可刚到门口，一发子弹就将其拦住。金毛拿枪把小雅赶回了屋，结果他刚合上门，老王一把就从后面来了个锁喉。搏斗中，老王的肩膀被扎伤，见状的小雅回头想跑，不想后面的人堵了上来。逃进地窖的小雅刚把门关上，男人用力一撞，小雅就摔了下去。当回过神时，老王已经逃走。男人赶紧到地窖去抓小雅，原来之前的箱子竟然是小雅的安全屋。躲到里面后，男人拿他根本没办法。另一边，躲到车库的老王用万能胶缝合了伤口。紧接着，一个小哥追来了这里，紧张的他显得格外的小心，结果还是大意了。
听到同伴的喊叫，黄毛赶了过来，没想到小哥的口鼻都被胶水封住，好在黄毛紧急在脸上开了个洞，小哥才喘上了气。之后老王躲进了地下室，这时管道的水声引起了他的注意。原来男人不停地在往箱子里灌水，想要逼出小雅。不想老王先黄毛一步赶到了地窖，黄毛赶紧通知了里面的同伴。与此同时，他还打了电话叫强哥来。知道老王在这里，机智的男人赶紧拆了一条电线放到箱子里。如果老王不出来，他就电死小雅。但老王人也不傻，他一出来，男人肯定开枪打死他。所以出来前，老王放了一罐液化气。男人见不能开枪，接着就注意到了桌上的刀。结果上前的时候弄出了响动，神反应的老王立马就扑了上来。紧接着两人就扭打到了一起。搏斗中，他们误将水阀打开，不停灌入的水也让小雅置入险境。然而再能打的特种兵还是老了，最后老王被男人打倒在地。不过就在男人去拿刀的时候，老王及时摸到电线，把他给拽走。男人走上来想要了结老王，不想老王反手用电线擦出火花，引燃了煤气，爆炸瞬间将男人炸飞。就在黄毛他们惊讶发生了什么时，强哥驱车赶来了这里。缓过来的老王赶紧去捞人，好在小雅刚溺水不久，在放完水后他就醒了过来。当强哥等人把门给撬开后，他们只看到了同伴烧焦的尸体。这边老王带着孩子刚逃到地面，后脚他们就秀开了锁，两人赶紧躲了起来。不久，强哥他们就搜起了这里。为了逼老王出来，强哥想把以前不光彩的事给抖出来，但老王不想让女儿知道，所以他主动冲了出来。在众人的围攻下，老王被打倒在地。就在他们动手要杀掉老王的时候，小雅冲出来进行了阻拦。接着故事就迎来了反转，没想到强哥竟是小雅的亲生父亲。原来强哥是个毒贩，他着火的家就是一个制毒窝点。没想到那天祭拜，刚好强哥就撞见了小雅。父女相认本是高兴的事情，但此时的小雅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。为了照顾孩子的情绪，强哥让人把老王拖出去杀，结果老王趁机挣扎逃进了花丛。众人反应快速向花丛射击，接着停手过后，他们就听到了玻璃打碎的声音，看来老王已经翻窗逃走。强哥一边带人外出寻找，一边让小哥带着小雅到车上。不过路上，小雅顺了一把骨叉就插到了小哥脚上，此举彻底激怒了小哥。他把小雅逼到角落，正准备下毒手，突然老王从背后偷袭了他。接着当着小雅的面，老王活活将小哥砸死。吓坏的小雅大叫阻止，没想到却惊动到了强哥。等强哥折返时，地上又多了一具尸体。受够的黄毛想要去追，可强哥一把拦住了他。他知道老王是想引他们进屋，强哥才没那么容易上当。他放出了自己带的狗子，结果就在父女俩逃的时候，狗子恶狠狠地冲到了跟前。最后老王引开了狗子，他把狗子带到了阁楼上。与此同时，小雅翻窗从水管逃到了楼下。因为老王对自己的隐瞒，小雅夫妻想要离开，不过没走多远，他就被强哥的人抓了回去。听到小雅的喊叫，老王赶紧制服了狗子。他还在屋里摸索，屋外的强哥点着房子就想烧死他。大火的包围下，老王只能眼睁睁看着他们带走小雅。但这时狗子的喊叫让老王有了主意，他上楼把狗给放了，可小东西跑得太快，吓死了老王根本没辨识到位置。好在火海中，老王破窗跃到了玻璃顶棚，虽然掉了下去，但幸运的是通过木板滚到了外面。老王算是逃过一劫，可孩子却被强哥他们带走。面对自己的亲生父亲，女孩充满了疑惑，她询问了自己的母亲，还问了自己的真名。强哥如实回答了问题，但小雅并没有什么好感，现在的她只想离开。好在强哥给足了自由，他并没有拦着小雅，只是小雅刚走到大门，身后的影子就吸引了他的目光。刚想去推门，熟悉的儿歌传了出来，这首儿歌正是小时候母亲哼唱的，自己的母亲还活着，这让小雅开心的要死。但同时老王的谎言也被戳穿。就在小雅沉浸在团聚的喜悦中时，母亲却告知了一个可怕的真相，那就是被毒害的母亲心脏出了问题，如果想要活命，那就需要直系亲属的器官。母亲希望小雅把心脏作为礼物送给她。听到这里，后怕的小雅看了看周围，没想到他们在饮料里下了药，而且一旁还有手术台。这对蛇蝎夫妇并不是想要救女儿，而是想要吃掉她的肉。此时昏迷的老王终于醒了过来，而狗子也突然守在了他的身旁。接着老王听到了风铃的声音，他循着声音找了过去，果然是金姐车里发出的。在发现金姐遇害后，老王非常的自责和痛苦。就在这时，狗子的出现让老王知道了方向。在车里翻出一套装备后，在狗子的导航下，老王找去了强哥的家。此刻在强哥的安排下，母女俩已经躺在了手术台上。
大夫直言他无法保证取出心脏的时候女孩还活着，但强哥并没有怜悯的意思。原来母亲是他们的制毒师，如果他死了，大家也就没了活路。眼看着大夫拿起电锯就要动手，突然电闸给跳了，看来老王已经成功找到了这里。紧张的强哥让黄毛赶紧下楼看看。来到楼下，黄毛发现电闸被人拉了，他上前合开关，不想老王就在他身旁。老王反手就砸了过去，但搏斗中老王意外中枪，接着他的刀也被打掉。黄毛站在一旁叫嚣，要为他死去的弟弟报仇。他用榔头重重地把老王打倒在地，紧接着走上前就要动手砸死他。没想反应敏捷的老王瞬间抵挡，并且还塞了一个东西卡住了黄毛的喉咙。黄毛想要去捡地上的枪，可下一秒他就被老爷子的精准定位给放倒。当然，等待着他的只有老爷子那把无情的榔头。楼上，狗子突然跑回了家，看到这条叛徒口，强哥是气不打一处来。担心老王坏了老婆的手术，他下令全部的人立即撤退。没想光头带着几人离开时，装死的老王躺在了路上。紧张的几人上前查看，但他们根本没有注意到脚下的水。没敢动的光头吓得原地呆住，他本可以扣动扳机杀掉老王，但他没有这样做。他认为强哥挖心的做法并不可取，所以他最后告知了女孩的去向。正当强哥走通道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吓坏的大夫拔腿就跑，结果黑暗中他被老王放倒。听到动静的强哥朝对面开枪，可暗淡的光线他根本就看不到。最后他反手打烂窗户，光线这才照射了进来。本想有了光看得见，然而强哥还是得意的太早。紧接着老王扔出了烟雾弹，局势瞬间倒向了老王。趁着强哥瞎，老王主动发起了攻击。慌乱中，强哥捡起枪就是乱射，没想走近一看，结果打死的是自己的老婆。激动的喊叫让老王抓住了强哥的位置，紧接着两人就搏斗了起来。轮椅的滑动让母亲掉下了泳池，由于小雅的手是被铐住的，所以她也被带了过去。眼看小雅就快要撑不住，危急关头，她捡起一旁的刀准备砍断手臂，但速度还是差了一点，两人一同掉了下去。分神的老王也被强哥砍伤，好在狗子突然冲出来扑咬了强哥，好不容易把狗子关到了另一边，但回头强哥就被老王给抓到，最后他被老王掐爆眼睛，当场昏迷。万幸的是，摔到坑里的小雅没事。不过当小雅要过来的时候，老王却阻止了他。当着孩子的面，老王承认了自己过往的罪行，同时他也让孩子远离自己。吓坏的孩子最后只能离开。此刻的老王掩面痛哭，不想醒来的强哥突然从背后偷袭，眼看着强哥就要一刀杀了他。关键时刻，小雅从背后阻止了强哥，救下了父亲。强哥晃悠的掉进泳池死去，然而伤重的老王最后也没能挺过来。在留下最后的告别后，小雅伤心的送别了父亲。故事的最后，独自离开的小雅找去了孤儿院，在这里，她勇敢地向小伙伴介绍了自己。至此，故事结束。故事的前半段，小雅带领大家重温了密室逃脱的惊险，同时也展现了老王一如既往的犀利。而故事后半段则上演了盲人版的极速追杀，老王化身杀神，孤闯贼营，战斗感官还是非常不错。而那只叛徒狗也是全片的点睛之笔。话说你怎么就叛变了呢？难道是瞎吗？好了，以上便是本期内容，我是豆米，带你速看2021最新好片。如果喜欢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